我在非常高兴的问你们好就是我们有一期有听听的第九课的教训的话题录吧，我都没有看到那个好像没看到那个话题话题是在哪？就是说亚伯拉罕的上帝这个不是。就是亚伯拉罕的上帝把犹太的十条诫和摩西的律法又拆毁掉了，那这个话都是在一起于是我们先要一起祷告，因为教训的话题是对我们有好处尤其是对那些遵守十条诫，因为都能看得清出来，你是有遵守这个十条诫都在主你之下，因为他们所拜的那个那个上帝是假的，就是把那个假的东西要教训他们，这个就来证明他们所拜的就是假的。我希望你们都能想开了。我们知道这个时候就是我们有一起听这个教训，今天就第九课的教训的话题就是说亚伯拉罕的上帝就是把犹太的十条诫和摩西的律法又被废掉了他们的罗马的天主教就是叫他摩西。那为什么这位上帝就是要凭什么是什么原因的把这个十条诫废掉？他要废掉就这个十条诫。那我们先说说那个这个证明的，因为真的要把这个十条诫摩西的律法废掉，就是他的父亲的。不是他儿子，就是他父亲的，就是先把他废掉，就是亚伯拉罕的上帝，他名字叫亚娃，他先把他又拆毁掉了。那今天以来就向你们要借着爱，要把这一切要给你们要解释，就是他先把他拆毁掉了，就是说要不可再遵守这个是掉罪了，因为大家都已经把它要废掉了，所以没必要再把它遵守。我们先把这个话就是为了要借着这个话就是要表示他都把这个要废掉。那我们先念下到以赛亚书第66章第3节。以俩希望你们都能跟着我们一块到亚乌刷那里，我们的通过要经过天空，我们就坐顶上天的宇宙飞船了。那我就直接要说这个顶上天的宇宙飞船，因为时间快到了顶上天的宇宙飞船的这个名字就是以俩所起这个名字，这个是按照人类的称呼因为这个不是我们那里的真名字，因为这是人所起给这个名字，那我们就把它的 SC 就是天上天的宇宙飞船的，这个就是要上帝的儿女都要做的。然后就是在第几节后来就是接着就是第4节。假冒为善的宰女好像杀人的，因为以前都是有宰女因为天父也发说，如果你有造牛的，就宰牛就好像杀人的，这个表示不要再遵守十条诫和摩西的律法，先养羔好像打着羔羊。那因为在上经就说那个权利都是场外，这个就来表示在当代以色列的以来就不再需要这个奉献的接下来就是在献公物，好像是献猪血，谁要献公物因为当时就是在有献的是上羊的，就是好像要打着羔羊，献公物就好像献猪血。
这个就来说明路都被堵住了，因为这个主对以色列的。对以色列的来说是这个机会的东西啊。为了这个，那些种双色的他们都是要把持这个主路啊。因为啊，就是他们说，如果按照根据这个以赛亚书，应该是第6，如果没有错的话，就是第66章，就是说啊。因为就在那个园子里要吃要喝猪血啊，我没记得清楚啊，应该录吧，就是以赛亚书第66章第17节，他们通过要借着这个极端就是来威胁人的，所以的人听着都是非常恐怖的，因为你们就别把一俩都已经来到这里啊。因为天父耶和华说，如果你要公务的，就是好像像猪血烧无下，好像称颂的偶像，你就是好像要拜偶像，这是天父耶和华说的。这个就来表示天父耶和华把这个奉献的要废掉了。那这个奉献的是什么？因为你可能说是这个话的意义是什么意思？因为这个就是一个。在这个奉献的就是一个，就是这个是在利未记的1章调，这个就是我们要通过这个就知道天父耶和华把这个奉献的也废掉，所以谁要遵守这个是条件都是要变成了犯罪，因为被奉献了被卡住了。因为要先羊羔，就是好像打折的羔羊，先公物好像先猪血，烧偶像的好像成熟的偶像，因为造牛好像杀人的，这个是太糟糕了。因为如果您要有决定的跟着这个上帝，我常常要提到那个名字，因为他在比我安静了，但是他不在视频上面的，那我就是算了，我说我对你们在家里的医疗就对你来说，这个情况是很危险，对你很危险，因为这个。奉献的就是为人的赎罪，就是说没有这个奉献的，就是不奉献的，就是没有赎罪。所以，如果你有决定跟着这位上帝那最重要的就是寻找为你赎罪不是你要坚持要不吃猪肉，或者是要种双色就为你赎罪都没有这样的道理简直是一个胡说八道的道理。就是说最重要的就是不吃猪肉，或者是要双色你可能说你的话是太重了，我都对您都已经慢慢的来说。那我们就是来一起要说关于这个话，因为假如说你在怒视这个法院有问题，我们就打个比方说，就是你在怒视，我说的就在马达加斯加的法院等等，各个国家都有各个法院。在这个怒视这个法院有个法官。因为你要坐牢，要入监狱这你都要想个办法，要打好那个法官的，要跟他有商量其实你又不跟他有直接要说，如果你要求因为不叫你要入监狱这个你有商量，就是关于那个法院的事情的，不是你要去一个跟没有关系。假如说你有很大的问题因为你有问题的时候就是你应该去司法部那边有商量，就是要求禁止放我你要去一个地狱部那里去这个跟地主教有关系嘛？你要去一个地狱部那里来商量的，就是你说要救我那个地狱部长，
跟这个没关系啊。那情况是如此，为了您数据就在利未记第16章，你应该要寻找这样的办法，均要总说那些不知足了，要说完死了，你来借着这些极端的来威胁这个都让我惊讶的，因为你们是真的威胁太强了，叫人的要害怕，只要证据他们的时候到了，你们都被以俩的话是别吓到了。我要把这个比方要很清楚给你们又应该跟那个法官呢好商量，也不要跟那个地主角的部门的有商量，因为那个就是那个地主角那边就是要叫你看主角他能够做，但是要叫你从那个法官那里要揪出来，他没有这个能力啊，他没有这个本事啊。这个是在地球的法律呢，我们就来说那个颠覆也法也无说，就是颠覆也分的当时他来帮补啊，所以大儿子也知道这个，在利未记在利未记第16章，就是为1年1次为他们赎罪啊。这个1年1次为他们赎罪，就是要做那个放线的时候，就按照那个法律带公牛上绵羊的，然后把这个公牛这个面上这个山羊要把他们杀了，他们当杀了之后就把他们的血要流下来了，那这个血一流下来的时候就对他们的以色列的有赎罪，所以这个放线的法律是最重要的，因为这个就叫他们跟亚伯拉罕的上帝成了和睦啊，不是那个不知足或者是双死类的叫上帝要和睦啊。如果想要向这位上帝和睦啊，就是要做这个方向了。最恐怖的事情就是他们那些宗教里学的，就是把那个假上帝就是那个耶稣要放进去啊，这个胆大的厌恶的偶像太危险了，实在危险了。这个又是违反法律，又是厌恶的东西，这个像颠覆也法，要直接要挑战。我们就是要看一下这个是怎么事，这个是太危险了啊！这个奉献的就是有一条法律，就是根据这本书，这个是在哪？这个奉献的法律是在哪？在利未记第16章，我们从第几开始，我们先念到第3节，就是要带着公牛、绵羊、山羊的亚伦今生所的，要带一只公牛犊为赎罪祭，一只公绵羊为燔祭啊，就是这个就在这儿。要带一只公牛，这个是我们刚才念的，就在以赛亚第66章第3节，在第5节，这个还有山羊的，要从以色列的会众的取2只公山羊的为赎罪祭，一只公绵羊为燔祭，因为这个都有山羊、有公牛、有绵羊为赎罪祭，这个在上面对我们都能写得很清楚，你们都看到啊。伊俩的话是很清楚啊，因为伊俩所做的，我伊俩为你都是所做的都是拯救啊。你们看到伊俩的时候是真很有福气啊，因为以前的人都想看到，却他们没有看到，却等你们这个时代的时候，现代的时候才看到，却很可惜啊！你们的时间都快要结束了，你们才能看到。但是这个不要紧，因为你有看到就应该改心的。就这个公牛要放在这个公牛、这个山羊、这个绵羊，这个就是为以色列的1年1次有赎罪，在第33章，我们先直接来念
第34节。那我们就来第33节来开始念吧。他要在这生所会和会幕与当行的赎罪之里，并要为众子嗣和会众的百姓赎罪。这要做你们永远的定力，就是因以色列的人一切的罪，要一年一次为他们赎罪。最重要的就是这个奉献的法律，因为上帝已经宣布说，上帝就不定那些犯罪以赛亚书在。因为亚法的膀臂并非所断的不能拯救，耳朵并非发沉的不能听见，但你们的罪孽与你们的与神隔绝，你们的罪恶使你们的眼目不定你们的。这个以赛亚书第59章第2到2节，这位上帝就不定犯罪的祷告。如果你想要上帝要定的祷告，就是你先要从那个罪孽之下要出来，那就是你要为你有赎罪，就不是要接着那个不知足了，或者是说安死了。那最简的办法是什么？就是你要奉献的，为一年一次为赎罪，要除掉的罪。不为你赎罪不是那个不知足了，或者是要送1/10，或者是说要说安死了。为你赎罪就是你要在那些公牛、绵羊、山羊的，这个都是为你赎罪，就是奉献这些你都要总说这个是叫做都被魔鬼迷惑了，你们都走错路了，你们被他们魔鬼如果你要考试的时候，你都是没有办法了。如果你要考试的时候，你是老师都非常要多说马回事你做的就是这样的。最重要的就是为你赎罪因为这位上帝就不定犯罪祷告。假如说你都要总说是调节或者不知足了，你不要没有从那个罪里面救出来的话，他就不定的祷告，你真的是走错地路。那现在所发生的就是因为根据这个情况，就是按照那个利未记第16章，就是你要奉献的，要送那个奉献的，为你赎罪所以天父也法要督促这个奉献的。因为这是为什么？大家都已经警告过这以色列的儿女不听，他已经说过了，这以色列的儿女不听。后来他就把这个来往这个要交往要截断了，不再跟他们来往。那先要通过这个先在乎到这个是条件，就是有天父也法，因为接着他要不交接，他们要做这个奉献的。那从此以色列的天父也法就隔绝了，其他的国家就做更不好，因为他们都是要拿这个耶稣要进入的这个利未记的第16章律法，这个是太恐怖了。这是什么？其他的国家你们做的是什么？你们宗教领袖的，谁要教你们这样的？天父也法要把他要堵住了，所以你们要交代进去你们要把这个利未记第16章替换了耶稣谁要教你们的？谁要出这个主意？回答说是魔鬼要出这个主意你们听那个魔鬼的道理然后你们就要听他的，然后就是说我们有一起祷告，就是要说阿们，原来你们的教你们做的是太危险了，你们有不明白这个话吗？我希望你都能明白这一些话，因为
天父耶和华是什么原因的，是什么理由要把它定下来，都是为了以色列的罪。我们先念一下这个上帝的话，这个是在哪？我们先要念下在以赛亚书第2章第6节，我们要念下这个话。以赛亚书第2章，这个是在哪？以赛亚书第2章第6节到第8节。以赛亚书第6节到第8节。亚法，你离弃了你的百姓的雅各家是什么原因？是因他们充满了东方的风俗，左光照的像非利士的人一样的宾与外邦人的击掌。以色列的就变了，他们的裹满了金银的这个就偶像，财宝有无穷，他们的地满了马匹，这样的也无数，他们的地满了偶像，他们的跪拜自己所造的，就是自己指头所做的。这是以色列人你所做的不好的是太灾祸了。以色列的儿女就拜偶像，为了这个，以利米先知就一直要说你们要转过来吧，所以他们一直不听，这个就叫天父耶和华愤怒，他们就说了惩罚。以色列的儿女就说了惩罚，这太危险了。我们在查考另外一个圣经，我们在看到这个上帝的话，上帝的话语就在以赛亚书第1章第4节。以赛亚书第1章第4节，我们从这个开始念了。到第15节，我们先看这2条的经文。第4节，犯罪的国民，当着罪孽的百姓，行恶的种类，败坏的儿女，他们离弃了亚法，藐视了以色列的圣者，与他生疏的往后退步。你们都看到了。第5节，你们为什么屡次悖逆，还有受着罪打骂？以色列的一直要退步，你们已经都逃脱了全心发昏，总教长到头顶没有一处完全的精神上靠，精重的于心的大声的喊都没有属靠的，没有尝过的，也没有云高自论。你们听听天父耶和华怎么生气啊？你们的地都已经荒凉，你们的诚意必会复回，你们的天地在你们的眼前为外邦人的所侵吞，即被外邦人的侵覆，就是成为金重的心安的城，好像葡萄园的草棚，瓜田茂物，被为昆虫一样。我们就掉到第15节，我们有一点懂，我们有这篇语调是对我们是很重要的。先念到第13节吧。第13节，这话就是说，你们不要再先虚浮的公物，先秉持我所掌握的约束和安息日，并宣召的大会，也是我所掌握的。作孽的，有所严肃的，我也不能容忍的。你们的约束和节气，我心里很恶，我都以为麻烦，我单便不耐烦。你们接受的祷告，我闭着眼不看了，就是你们多的祈祷，我也不听。你们的手都满了杀人的血，天父耶和华就说不要再血。他在第6节要宣告你们要洗濯，季节出怒的眼前，除掉你们的恶心的，要制作恶，
全以色列的都没有这样做。我们在有常告他们就要继续要拜偶像，就是在哪？根据在耶利米书第16章到第9，耶利米书第16章第9节，天父耶和华生气了。第九节，因为王军的主耶和华以色列的神如此说：你们还活着的日子，在你们的眼前，我必是欢喜和快乐的声音，新郎的和幸福的声音等等。你讲这一切的话，只是这百姓，他们问你说：耶和华为什么说要将这大灾祸攻击我们？我们有什么罪孽的？我们想耶和华我们的神犯了什么罪呢？以色列的在这里都非常夸张，我们都没什么犯罪呀，没什么罪孽。你耶和华就对他们说，耶和华说，因为你们的列祖离弃了我，这是第11节，随从的别神，设防敬拜，不遵守的律法。而且你们的心恶比你们的列祖更深，因为个人的随从自己的顽更恶心的形式，甚至不听从我，所以我必将你们的从这地赶出，这赶到你们和你们的列祖所不认识的地，你们在那里必昼夜设防别神，因为必不向你们的神恩的。因为就是叫他们要设防别的神，那为了这个天父耶和华就把这个防线了卡住了，那叫他们的去，这个话就到这边就结束了。这个就叫惹上帝愤怒，那上帝愤怒他就把这个惹上帝愤怒。那上帝愤怒，他就把这个奉献的公物要被截断了。天父耶和华就说：你们越隔绝就不好，不再交往。那天父耶和华把这个奉献的公物要被摘掉的时候，天父耶和华就说：这个不可以加，也不可以上见的。他说这个不可以再做。你这个不可以在奉献公物的时候，那你就不能种了，不能动了。因为这个奉献的公物不可以再动的，那是要在这个之下都是犯罪啊。所以那些要就是那些运出的，就要据说遵守这个是条件。所以天父也发说，我这个不让你们再做，我厌恶了。那就是以赛亚现在死了，后来就说没有，再来说把这个话又解开了，天父也把它堵住了，就堵住了，没有任何人能解开。从此以色列党你不可以再奉献公物那总结我们来画图，那我们不画图因为听的是收音机他就没不可能看见了。天父耶和华就把这个奉献的公物要停掉了。那谁要在这个十条之下，就是从以赛亚要发言的时候到我们现代的说，你所有的要遵守十条戒，在上帝的眼前都是犯罪为了这个，你们的宗教律师，你们那个敬拜的都是要求告耶稣，都要说是要犯罪，因为没有为你们赎罪你们是要因为你们的遵守是条戒这个就说法属于说一个囊，一个就是一个奴，一个囊，就是一个，因为他要上厕所的时候他有上厕所的时候要多那个玉米然后他有对于这个茅房的时候拉屎的时候就那个玉米就被发现了，那这个情况是不好那现在
你们都要说是一个都是在房子里面，你们不能去那个持续的，如果有教你们不能去的持续政府也已经说这个不可以在做，所以你们不修车还需要先去重说，你们就接着这个，你们就都要被灭亡了。因为你受罪那你为什么再继续要重说？这个就先证明了，先把这个是条件要废掉了，就是有天赋也法我说就在定价是加上的时候，就是来确认的这个是条件是被废掉了，他们的想法都是一致的，他的儿子在被定是加上的时候来确认的，所以为了这个我就劝告你们别出这个主意，说是那个就是那些是东门的来教人的重说这个是条件别像那个是东门要学搞本人的，要说是他们要教人的要重说这个是条件你只要颠覆要把这个风险的公务要督住，就是我在做这个风险的公务在上面这第四章这个不可以加，也不可以加上件的，那这个就是你不能动了。不可有加，也不可以加上件的，所以那些有教纲那个语速的，它的互动。